Hello，Hello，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李贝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想讨论第三轮棋，就是世界冠军比赛的那个国际象棋世界冠军比赛中的第三轮棋，第三轮棋对吗？第三盘棋。OK，在这个这盘棋，OK，涅波，俄罗斯的涅波是白边，中国的丁立人是黑边，这盘棋，OK，如果你喜欢的是那个什么，战略，喜欢战略。也许这盘棋会适合你。如果你真的喜欢那个，战术，就是做很多计算，也许这盘棋不太适合你。战略对吗？战略和战术，也战略和战术。我这是给你看一下，战略战术，战略。战术，OK，好的，OK，这盘棋，有战略的价值，但是战术不多，对吗？按错了，第四，涅波这样开始，也许我们已经有点惊讶，因为涅波应该走E4，不是 D4。与此同时，也许在这个他们的水平里，他们很灵活的可以玩，可以进行。OK，那个开局是我玩的，我玩的是我走的就是 D4。OK，马 F6，这是很灵活的开局。现在我们不知道他们会怎么进行。C4，E6。OK，马 C3。OK，这是Nimzo 或者白说。OK，我让你这样走。他这样走的话，就是 Nimzo Indian 对吗？我不知道中文怎么说。这个开局很有意思。也有很深的理论，你需要知道很多很多。从黑边的角度来看，这个开局让黑边有机会获得这盘棋，就是不平等，对吗？一般来说，你的这个象会放弃，就和这个马就交换，对吗？就换掉，所以就是那个局面是不平等，所以黑有机会赢这一盘棋，与此同时，白有两个象，对吗？所以。就是减小和棋的可能性。你可以看，就是黑象赢一盘棋，你可以这么走。但是这个理论很深很深，对吗？所以你需要知道。所以，也许你看这盘棋像这个，这一招，两边都需要知道这个就是象 B4 的很多可能性，但是在这盘棋不是那样吧？第五，OK，这是 Queen's Gambit，对吗？Queen's Gambit 后羿骑兵的开局，Queen's Gambit 啊，就像那个连续剧，对吗？这、就是他的名字，Queen's Gambit，对吗？我反复的遇到过这类的局面。在这个局面当中，聂波吃了他的兵。OK，这让我有点惊讶。OK，为什么呢？OK，你吃这个兵。
黑可能这样回去，然后它的象可能移动，但是没去的话，这个象被自己的兵或者自己方的兵就挡住了，不能出去，所以不能灵活的移动。OK， 但是这不是不好的一走，你可以这样走，而且也有很多理论吧。OK， 这是自然的，因为很可能他会他下一脚就是这样吧，他像这样走保护这个兵，就是巩固他的中间。但是如果他立马这样走，他的象我不能出去，是吗 ？OK， 所以首先后到 G5， 后到 G5 不是后，象到 G5， 我说的错，OK， 象 G5， 象 G5 ，OK， 然后 OK。就是比较慢的移动，就是保护这个吧，保护这个兵。OK， 我们考虑一下为什么不这样走，也许是太危险吧。很小大师这样走，这是不好的。好像是不好的。No game found， 真的吗？其实没有明显的问题，对吗？电脑说可以这样走，还行。电脑不喜欢这个开局。OK， 这样走是非常安全。但是以后你会这样走，对吗？就是我怎么说，争夺中间的空间，对吗？中间的空间。OK， 这是可以的，当然可以的。OK， 在这个局面 ，OK， 聂波就走一三，就这样，一三。就是按照他的打算，就首先这样，然后那样吧。OK， 现在他这个象可能走到这儿，他的马可能走到这儿或者这儿。他的马跳到那儿的话，会挡住这个兵。这个兵想要保持他的这个兵，往前走，对吗？在这个局面当中，我学过的经典的打算就是用这两个兵就往前走，就是在英语叫 minority attack， 中文怎么说我不太知道。就是你的目标就是创造后羿的一个弱点，你可以瞄准这个弱点这样进行。但是也在我经历中，我曾经成功了进行这个打算。最终我们交换了这两个兵和这两个兵。而且我成功的创作这个弱点，而且我把所有的棋子就瞄准就攻击这个弱点，但是结果就是 OK， 黑能够保护这个兵，然后我棋我没有进行的可能性，或者这我找不到进行的可能性。丁立院这样走 H6。你不想吃，我认为不想吃，就是因为你的象很厉害，这个马
很重要，而且就是你去以后，黑色的厚会变得更厉害，对吗？可能，保护看着进去很多风格，对吗 ？OK，所以它往后退，往后退。OK。你不要这样走，但是你有这个可能性，就是任何时刻可以这样走。然后他需要选择放弃，或者就是再往后退 但是这个风格比较好，可以看很多风格，这个比较有用的风格，所以 OK，这是最好的选择，对吗？这儿。OK，B17，或者应该说象一期，OK，因为这个马是正在是前置，对吗？我学过了这个词汇，前置 pinned，不是前置，前置。忘了。OK，我问一下 ChatGPT，用中文怎么说国际象棋？你能看得到吗？我问他，这是我上次跟他聊天的内容。用中文怎么说国际象棋的术语？我学过了这个，但是我忘了。这是我想说的，前置就是前置。No，不是前置，前置，困住。现在我不知道，这 是有两个表的问题，对吗？你知道那个两个手表，那个有两个手表，它们不一致，就是你不知道是电池是什么，有那个一张手表，一个手表，就你知道时间是什么，但是两个手表不知道，这是我的情况之前我只知道前置，前置。我查一下，那个"钱"是这个和"制"是控制的"制”，前置，也许我暂时可以说前置，OK，所以黑色的马被白色的象，前置了，对吗？所以它不能跳到比较友好的风格，就因为你下了你的后，对吗？OK，所以黑色的象可以跳到或者走到17的17，而且在那个马走在马和后的中间的一个风格，现在没有那个前置，它可以跳到那儿，然后这个可以吧？其实白色的象，很厉害，无论在那个斜线上，无论它走到哪个斜线上，它很厉害，而且。如果他们他会换这个他呼唤他们的像，这个可能减轻白色施加的压力，减轻 OK，然后呢按错了 BD3 那个 B 是象比三，
他需要走到一个风格，这个这三个不行，这个是比较被动的，对吗？这个是可以，但是 OK， 所以明显他想走到那儿。现在我们不知道马应该跳到这儿还是这儿，或者这儿。所以首先向到 C 三D 三向到 D 三，它可以以后选择，或者也许我们可以把它留在这儿，然后进行这类的或者这类的打算。OK。转移位，这个我终于知道怎么说转移位是这个意，让我很让我有点惊讶，转移位short translocation 就是 short castling。E 有交换的意思，有换的意思，对吗？转移位 ，kingside casting 转移位，就是让我有点惊讶，我不知道是这个 E， 我以为他说的是移动的移，但是是转移位 ，OK 转移位 ，OK 他的网很安全，对吗？除了这个斜线可能需要总是考虑，这是很重要。这个像不能走到那儿，对吗？可以走到那儿，但是那个马不在这个风格上，所以可以，如果它的像走到它的像走到 G4， 然后现在的局面中，白能走F3， 然后他需要回去，如果他需要回到那儿，白可以把它去掉，然后需要用兵去这个会导致不好的兵的结构，对吗？ OK， 你看在就是理论一起不应该说理论，一般来说老师会说就是你的这个 minor piece 这个小型棋子应该首先跳到比较有用的风格，需要保护你的王，但是OK， 在这个局面当中，那个时间不是紧迫，就是，而且我们不太知道马应该跳到那，如果他跳到这儿，也许就这样可以，这个这个象，也许不重要。或者你想换掉，OK， 在这个盘棋他走到这儿 ，OK， 就可以去，OK， 所以在这个局面当中，OK 后C2，OK， 我玩的这样的局面，这个局面。时候我觉得如果是我会这么玩，然后这样，然后这样，这是比较厉害的，这是我喜欢玩的那风格，对吗？电脑说没什么错 ，OK， OK， 马D7，然后这个回去。然后呢马到那儿也这是一个问题，对吗？
你是这个吧？哦，电脑已经打败了我，七，这个还可以吗？电脑为什么认为这个OK，那么成功的这样做，我认为还可以。电脑 OK，我的网可能留在中间吧，没有什么问题，或者一起走到那儿。我为什么走？哦，我可以跳到这个风格。还可以玩 OK，需要坐这儿，坐在那儿。OK，你看那个电脑还没有彻底打败了我，但是有很多选项，所以 OK，也不是当务之急，对吗？就是你可以犯一些错误，但是也许不是。你犯一个很小的错误就输了，对吗？不是那么，也不是那么重要，没那么重要。这样的positional play，这盘棋就是那样吧。OK，但是我没有，没有大师和我一样这样做。很多 Queen C2，为什么呢？Queen C2。想要，我怎么说？瞄准这个风格，那个E4的风格，也许他想这样做。OK，下一个，OK，就是，我怎么说？车E8，就是也是瞄准这个风格。对吗？就是白边想要这样走，也许这个可以回去，这个风格，而且这样，这样走，你的马不能随便跳，往前跳，对吗？如果那个马可能跳到那个风格，这是很好，很好的风格，而且你可以交换，但是。那个兵也可能，控制，或者，抑制，白色的灵活，而且那个，假如他这样跳，他可以立马跳到这儿，对吗？而且你不能用马吃这个吧？OK，假如这样，你不能用马吃这个，为什么呢？死了，可能认输，所以也许在这个局面中，你需要也可以用象棋，但是也许你不太想要用象棋，马到第二，攻击这个吧，就是一二三个攻击者，你会怎么保护他？象，这个可以。OK，那么在这个局面当中，聂波，OK，马到 E2，OK，鸡的马跳到E2，那个E2的风格，给他这个可能性，而且他跳到这儿的话，可以吃掉，或者首先，然后这个吃掉，也许他就下了一个兵，现在就是推荐，也会怎么样？好像你可以这么做，吃，为什么他们用象吃？这个不理想，吃你可以吃，也许这个还可以吧，还可以。用象棋，就是跳到那儿，瞄准这个符。
OK，那个电脑说，在这个局面当中，白有优势，什么优势？但是这个优势不明显，对，因为这个呢，哦，那个马跳到这儿，也许跳到这儿，然后那儿，然后那儿，有逻辑。OK，也许是比较平等。OK，我们说到哪？OK，电脑不要。OK，顶点人这样跳，那个马D7。OK，有弊有利。OK，在这个局面中，那个象不能不能出去，对吗？没有合适的风格。如果在这里，这是白色的打算，所以他不能跳到那儿。就是你浪费时间。他不能跳到那儿，而且跳到那儿，没什么用，对吗？就是这个风格和这个风格。差不多吧，但是在这个风格里，它保护这个兵，那个比较弱的兵，也有这样的可能性，然后可以，fin cattle 我又忘了怎么说，就是后走到那个长的斜线，这是，这应该是，黑的。这三个兵应该往前走，按照你想要的那个方法，就是往前走，就是回击，中间也可能，如果他不吃，你可以，往前走，然后就是3v2，就是，后羿的3v2也是很厉害，他吃的话。也许没有中间的兵，这个兵变得更弱，所以有弊有利，对吗？马到第七，这个有很多可能性，对吗？在这个局面中，也许跳到那儿，就是很慢的 maneuvering 怎么说？Maneuvering，操控，no，做特技动作，是什么？耍手腕，也许这个吧，耍手腕，也许我就是简单的说，他慢慢的举动，就是跳到最好的风格，现在没有人争夺中间的风格，但是黑想要这样攻击中间，白想要这样进行上去，在最适合适的时刻，他会走E4，黑在最合适的时刻会走C5，就是攻击中间。OK，转移位，就是需要做的保护，需要保护你的王，然后 OK，A4，在这个局面有很多可能性吧，A4、B4、A5，我说 A4、A5，A5。有这类的，有这类的可能性，可以换你的象。这个象不太重要，你不想要，对吗？这它在这个局面它不能移动，对吗？所以你可以在一些局面，你可以跳到那儿，然后换这个很厉害的象，或者另外一个可能性就是走到那儿。在就是中间扯开的以后，他会
看到，他会瞄准，这个风格对吗？这个在百变的堡垒里的风格，所以他跳到走到那儿的话，在未来的局面，它的范围是比较广，或者也这个也很重要，就是争夺这个中间，A5 我看了特级大师讨论这个局面，他说这个是可能的，可能的，OK， 也许很多棋手会看这个这样走，就会觉得哦，那个兵非常非常弱，但是那个特级大师说 OK， 他会迟早往前走，对不对？而且也有很多积极这个可能性，对吗？所以这是一个可能性，可能是电脑说哦 A， 他最喜欢的是 A5， OK， 有 B， 有 B5 这类的吧，你就是争夺，这是后裔的空间，就是在这边是积极的，OK。A5 我忘了，他们就是那个特级大师说有长期的道理，也许我们会看，其实你看在这个局面那个同计就是白和黑的，我怎么说，赢率，我可以说赢率，就是赢这盘棋的概率几率，黑是比较好，也许因为他比较熟悉这个局面嘛，但是是应该是中间，差不多是中间的，OK， A3 不应该说中间，就是平等的差不多， OK， A3 OK， 我也、这些特级大师说 OK， 没有 A3 的话就是很快，可能进行，而且然后会这样走，然后那个马需要跳到比较别扭的风格，对吗？所以 A3 如果有一天 B5 他走 B5 可以跳到那儿，OK， 不能轻易的走B4，因为可以去已经有足够的时间，对吗？已经准备好。OK， 这是理论的，就丁立人这样走，这是理论，而且你看这是这盘棋，这是之前的一盘棋，这样走。OK， 马到黑处就是。在这个局面，OK， 黑想要换这些象，对吗？所以马跳到那儿可以换这些象，他不能走到这儿，否则就吃掉，对吗？怎么样？OK， 电脑真的认为这个不好，就是因为你很有用的象，就是。现在现在黑色的象可能走到比较积极的风格，你的马，这个马可能你可以和自然而然的就进行，对吗？ OK， 所以差不多必须吃，没有别的选择吗？你必须吃，这个这是没什么。OK， 吃肯定要用后吃吧，这个不要，没有别的可能性，这个是必须的。OK， 你看那个马在别扭的风格，位于别扭的风格，
但是他迟早会跳回去。这个局面还行吧，这 OK， 白的优势就是那个象对吗，那个象和那个象 OK， 白的象比较好，比较积极也、yeah， 你看可以可以坚持很多风格，那个象不能移动但是不是耽误自己的局面，有足够的时间，就是慢慢移动，慢慢动作这些马他们可以调到比较积极的风格。OK， 而且我们就是总是需要考虑这个可能性，就是黑想要走的白想要这样走，但是因为有很多压力在那个风格，有很多压力，现在不行，那个马调回去也会施加压力对吗。OK， 在这个局面当中OK， 这个车走到一，OK， 肯定他的打算就是推前这两个兵往前走，就是攻击中间也这类的攻击，我会发现怎么样OK， 你这是很好的因为那个车一八那时候他，我怎么说，他让那个风格变得空对吗，所以他可以跳到那儿，然后可以肯定要跳到那个风格，跳到那儿就啪绝不行OK， 跳到那儿这个马也想要回去吧，没有未来，没有未来。我看了那个评论之后，有人也许半开玩笑的问，哦，马到那儿的话怎么样，哦这是非常不好对吗。电脑哦，去，为什么说是合体？我不明白为什么，哼，我认为是非常不好，但是电脑认为是平等。也许你一看这样走，你会认为哦，这是非常非常大的错误。但是 OK， 电脑认为还可以，就是我还是认为这个局面也，如果你需要这样走，这不行吧但是没有我想象的那么坏。 OK， OK， 在这个局面马OK， 聂波马到西一对吗，马到西一OK， 他不能直接的玩 F3 或者 F4对吗，因为他就是杀了那个兵就 OK， 所以他这样走就是为了用他的车保护这个兵，然后他会这样走。黑他的马跳回去好终于可以走 F3 一个兵 F3 对吗 OK， 这是他的打算，想要争夺那个中间的风格，但是有时间OK， 那个马跳到那儿耶、yeah， 那个象那个象还没有明显的选项吧，不能跳到OK， 这不能跳到，可以跳到那儿，但是他的马想要使用这个风格，
这个没有用，没有区别。嗯，而且也许他可以利用或者这类的吧，利用这个风格。所以黑的像可以留在他原来的风格对吗，这个他原本的风格。OK, 那个马跳到那儿也有另外一个用途，就是瞄准这个兵。假如那个白走一四可以吃，不攻击这个吧，这不行对吗，也、yeah, 就是不行，需要躲避，你不没有足够的时间吃对吗，也、yeah, 不行。OK, 所以现在不能走一四，走一四。OK,需要应该做什么？那你可以看在这里有之前的这盘棋。在我们现在考虑的、现在分析的这盘棋，聂波就是白，丁立人就是黑，丁立人是黑，对吗？但是在这是去年的这盘棋，应该是差不多是一年之前的这盘棋。这个局面 OK 是相等的，但是就是顺序就是举动的顺序不一样对吗，或者可能是一模一样，我们看看是一模一样吧。一模一样没有区别，一模一样。对，也、yeah, 一模一样。OK, 顺序一样。在这个局面中，就是去年的这个局面中，后到 F2, 为什么呢？很明显对吗，就是保护那个兵，他就是白边的打算就是走到一四对吗，所以他用他的后瞄准这个吧。也许我们可以看一眼这盘棋，但是yeah, OK, 黑可以推这个兵。yeah, 这是很重要的概念对吗。OK, 这样走有弊有利，那个弊就是这个风格白边可以使用。yeah, 但是它需要现在走对吗，这样如果它随便走，比如也许这个吧。yeah, 可以。黑有时间一起看，可以往前走哦，好像电脑喜欢这个吧，但是可以往前走，电脑认为这样怎样，走到这儿，走到这儿，然后有三OK, 有三 V 二，也许可以换什么，有点难说，也许还可以吧。yeah, 我应该强调在这个局面中，因为你看不到，在这个局面中丁立人就是黑，对吗，他都是黑，OK, 这边是 Giri, OK, 我想错了，一起想也、yeah, 想错了，这边 OK, 丁立人是黑，在我们的原的那盘棋，丁立人也是黑 ，OK, 黑边，也许我应该说黑边 ，OK, 所以他已经玩过了，这盘棋，但是在这里没有继续下去，对吗？
也在这里分歧，分歧在这里分歧。就是 Giri 也是非常厉害的棋手。OK， 后到 F2， 后到阿尔法瞄准这个风格。在这个局面，丁连立马走 C5， 就是攻击中间。然后象走到这儿攻击那个象，有两个可能性，你可以躲避他的攻击，或者你可以挡住他的攻击。在这里 OK， 他躲避了这个攻击，就是保护这个兵的同时躲避他的攻击。现在这是很重要，这个 tension 对吗？他在这里吃OK， 他用他用后撤回吃这个兵。OK， 所以在这个局面中重要的是 OK， 这个兵虽然是弱但是这个兵也是很弱。如果有一天那个兵往前走就可以换掉。所以这个弱点没有那么弱，而且是比较Advance， 就是这个风格这个兵可以干涉白边的自然发展，对吗？OK， 好，我回 OK， 这是他们的这盘棋，这边是 Giri 对吗 ？Giri， Anish Giri， 跳到这儿。OK， 也许我就是这样给你看一眼这盘棋，但是也不太复杂。OK， 他们在这里换个兵的结构，但是 OK， 有两个兵的岛，对吗？兵岛，兵的岛屿。有两个兵的岛屿，就是差不多一样。在这里他就是接受是和棋。他会吃这个吧，然后就会吃这个，或者也许立马就会吃，肯定是和棋，对吗 ？OK， 所以我们回去。OK， 丁立远已经玩过了这盘棋到这儿，对吗？所以这是和之前的，就是去年的一模一样的，到这个局面。这是我说的对吗？还是那个我说的对，还是我说的错？这个丁立远是黑对吗？我看之前看的那个吧，我看的丁立远是因为丁立远的名字在我怎么说在下面，而且白边是在下面，但是丁立远是黑。Giri 是白对吗？这个让我有点糊涂。在这个也许第一名就是白，第二名应该是黑。OK， 而且你看我们这 OK， 就是 Giri。和 Giri 这盘棋没有施加压力，就是可以休闲的进行，对吗？也许白没有第一局的压力优势，没有发挥，没有掌握这个优势，第一局的优势。好像在这个局面中，可能很相似吧。OK。在这一走，我们回去就是
聂波这边是聂波，这边是丁念远。聂波，马跳到一二，就是保护这个兵。OK， 所以现在我们考虑这个可能性，对吗？OK， 在这个局面，丁立人一样走 C 五，就是攻击这个 OK， 所以他现在能这样走好像不行，就是会笑了那个兵。也许我们看看，现在不行对吗？这个可能更厉害对吗？但是我认为就是我们回去，一四 ，OK， 你不应该吃，电脑真的认为你不应该吃，可以，就是因为这个吧，也许就是可以接受的，但是这是最重要的，OK， 这个，这个象没有不能移动啊，就是圈套了，陷入了圈套。但是你可以往前走，吃哎呦太奇怪了。 OK， 我们回去。这是太复杂，这是一个可能性，好像是一个可能性，如果你会接受这类的奇怪的局面。OK，但是他没有这么走，他和 Giri 一样跳这样走攻击他的车。丁宁和之前的大盘体一样躲避那个象的攻击。好，然后去了，这是一模一样对吗？除了我们到哪儿区别就是OK， 这是 Giri， 这边是 Giri 啊，按错了，不好意思。Giri 走到这儿，那个聂波，那个马一二，但是以后的以后丁立人一样走对吗？OK， C5， C5， 然后撤D8， 然后后 C5 后吃 C5， 不是那个吧，有这个区别。 OK， 这个需要回去走到比较安全的风格。但是在这个局面不能跳到那儿，因为马在这个风格。 OK，这个病很弱，怎么办？OK， 他后第二，就是保护这个兵，在同时也瞄准这个风格，就是往前走。哦，有点别扭，对吗？也许是可以吧，现在可能，对吗？这是比较积极的风格，就比较，也许在这个风格它可以起比较重要的作用。还有别的可能性吗？这个跳到那儿呢，也许这是可以的。没什么区别吧。OK， 想出来就是想要换，我们比一比。想出来换象，换。他这里用的是马 ，OK， 这是聂波和丁宁，马吃的是那个象。有两，也可以用这个吧。我分析这个局面的时候，首先我认为这个不可能对吗？也许。OK， 猴子是这个吧，你烧了一个兵，但是没那么简单，就是这个比较弱对吗？也许你不能吃这个兵。
用麻去，这个是不可以，可以的，也、yeah, 也是就是前置，前置需要放弃哦，电脑说需要放弃这个棋子，这个不行。OK，所以有这个可能性，也有这个可能性，这个怎么样？挑大担儿，也定点选择最好的，这是最好的选择，就是最积极的选择，对吗？OK，马第四一样吧，就是考虑看这个风格，这个风格，也可能换嘛，这是一个可能性，也是比较平等的局面，对吗？电脑说什么？电脑说，走到这儿，这个走到那儿，就是开始这样走，对吗？也没有明显的优势，没有明显的区别，对吗？OK，丁点走到调到这儿，M B 六，马 B 六，M 马 B 六，OK，撤 D4，就是攻击这个风格，就是强大你这个列，这个列的控制，也许这些术语我是应该学习。好，然后马 C4 攻击你的后，马 C4，好 ，OK，最终后走到F5，这是和这盘棋不是一模一样，但是很相似吧？区别在哪儿？有一些区别，就是兵的结构一样而已。OK，这是聂波和丁点的这盘棋，我们继续下去。OK，就是除了走到C8，就是到一个比较积极的风格，很有逻辑。马 A4，在这个局面中，OK，就是后需要往后，后退，往后退。我考虑的是这个和这个，也许这个是比较好的选择，可以走到那儿，但是也许人不想这样走。丁点选的是那个吧，也许是最好的选择。我想考虑一下这个可能性，因为它还有瞄准这个风格。也可以，但是没有明显的优势，对吗？调到那儿，OK，这个也可以。电脑认为这个比较好，或者比较差不，就是差不多。也许就是因人而异，就你想这样走，你想那样走就那样走。就是这样躲避。我看了这个局面，就是有这个可能性，对吗？攻击他，就是往前走。聂波走，车一在中间瞄准很多很有意思的风格，对吗？后 F6，后 F6，OK。所以好像，在这个局面中，丁点的打算就是走到这儿，这是一个很好的风格，对吗？不能轻易被白色的马攻击，而且有很多也可以瞄准很多风格。OK，走到这儿。但是没有明显的优势，对吗？就是 OK，在后翼的兵就是2v2，对吗？
就是王毅的兵是 4v4， 就是区别就是这个兵，但是有弊有利，就是有两个兵的岛在后翼有后侧有两个兵的岛，兵岛，但是，这个兵，迟早可以交换和这个兵，也许他想要往前走，就是吃，也许会换，这样换，然后 然后就是我怎么说，对称的那个兵的结构，OK， 现在 OK， 马B5，为什么这样走？不明显吧？我不明白为什么想要这样走，没有，他不想跳到任何这些风格，想回去攻击这个呢？还有这个吗？OK， 所以这个局面中为什么不能吃这个兵？哦。还有这两个保护者，OK， 所以不是免费的兵，好，然后兵员这样走，没有别的可能性吗？电脑说没有什么，对吗？也许 OK， 也许所有的车已经走到了最好的风格，你的黑色的后已经走到了最好的风格，也许那个后不能找到比较好的风格呢，也许没有比较好的风格，也许就是白边的最好的风格，所以剩下的就是马和兵，也许 OK， 现在王不能就是离开他们的堡垒，所以有兵和马可能移动，但是也真的不明显，除了做定力人做的以外，可能做什么？没有别的明显。OK， 电脑说停到这，往 H2， 往 H8， 往 H8， 没有什么区别。去那个吧，这样。哦。就是也在这个里面，就是应该是合体，就是平等的，在他们的水平里应该是和平，合体啊，冰刀耶 ，OK， 这是有逻辑哦，很有意思，吃，OK， 没什么区别。Yeah， 所以他们在这里就是重复的这样走，然后就接受这个合体的局面，就其实现在我分析这盘棋，我认为这盘棋非常和之前的这盘棋相似，对吗？非常相似，到哪里？到这儿。所以哦，按错了。所以有16角，16个角是一模一样，16个角一模一样。16个角一模一样。但是也，你可以看。经理人的钟为什么是那样吧，
就是他们开始的时候有2个小时，现在消耗了50分钟，但是这个局面和之前的局面一模一样。也许是因为他没有备注之前的这盘棋，也许他就是选择最好的招，也许就是2次就。差不多哦，按错了，差不多一模一样。OK，如果你非常喜欢，如果你非常喜欢看战术，也许这个这盘棋不太适合你，不是你的菜。也许以后。我们会看到更富有战术的元素的那盘棋。所以 OK，现在的我怎么说？总分就是聂波有考虑一下，有2分对吗？聂波有2分，丁人有1分。是 OK 2v1对吗？聂波有优势，领先是位于领先的位置对吗？但是在这个比赛中，因为下盘棋丁的人输了，真可惜但是也就是回复以后回复不是回复是回复吗？想要恢复，这个就是说想要恢复，这个想要恢复，也许恢复的第一步就是，不要连续两盘那个输的棋，对吗？可以这么说。不要，连续输两盘棋，这个可以说，所以，在恢复的路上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里程碑。也许，下一盘棋，百变，丁宁人是有百变的棋子，他可以，更有毅力，更有气质的，攻击黑边，这是什么时候？这是今天对吗？这是7个小时后，他们会开始，今天下午，下一盘就是 OK，丁立人和聂波。我现在不知道第三轮怎么样，我希望丁立人可以可以控制住自己的焦虑。那个，因为这是第一次参加世界冠军比赛，压力非常非常大，对吗？他参加采访的时候，他说那个压力很大，他我可以理解这个，这是聂波的一个优势，就是因为他参加过比赛，但是他也许他已经滋味了失败，no，已经尝试了失败的滋味，也许他是声援的世界冠军比赛参加者，OK，丁立人加油！我希望他可以恢复，他需要必须赢一盘棋，否则就是聂波就会成为世界冠军，是吗？OK，
今年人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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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OK、OK 我们在这次的视频说到这里好不好，也许、这盘题没有那么复杂，没有 那么没有我们必须说的、很多方面很多局面，也许就是经理人是按照之前的这盘题就哦 OK 好的回题但是有黑边的时候黑边的时候需要考虑这个吧，就是因为白边有低走，就是白边这是一个优势，所以当做就是你是黑边的时候也许合体可以接受，就是那样吧。也许今天的丁人有白边的，也许是比较也许他比较愿意争夺胜利，好不好，或者对不对我希望，现在我不知道。OK, 在今天的视频我们说到这里好不好。OK, 喜欢我的视频请给我点赞，我很荣誉和你们讨论那个世界冠军比赛的很多细节。好了，谢谢大家，下次聊，拜拜，谢谢，拜拜。